有人在吗？啊！那个，我们方便拍一下我们做探家的，做自媒体的。等一下，把门关上，不要给他进。好的，这一大片都是你的吗？30亩，感觉承包了一个山头哎。进来。好，哇，好漂亮啊！学校吗？是厂房，然后荒废了差不多10年。三妹的狗窝，排行老3还是？对，我们家有7个，他7个，3个弟弟。2个姐姐，1个妹妹。那个鸡屋子就是自己跟工人一起做的，他们会到里面那里屙鸡蛋，我就打开佢哋門執雞蛋。Hello， 叫姐姐。姐姐，我给你们看我小狗不？这个角度拍小狗出来很漂亮。在这个角度。哇！天哪，真的有10多只狗狗哦。对，它叫张飞。哦，你还有点像哎。看这个。他们在我床上，这个是大嫂，狗跟人好一样，可爱啊！生了娃都会变丑的。她现在就跟大妈一样，这个大嫂。这些我的手稿婚纱定制，哇，开了10年了那家店，现在我妹妹在管。你创业10年，那你今年才多大哦？我30、40了都。怎么可能？在我们潮汕来说是老祖牛。有一段时间算踩到风口吧，18呀、19啊，某宝嘛，做过服装、发片、美瞳。现在算财富自由了吗？其实每天吃喝拉撒不追求太多奢侈品的话，自不自由看你个人。现在还有那些这种很强大的物欲吗？没买这些东西了，家里的包包已经灰尘铺到很厚了。说白了是不想装逼了。买几条狗不好嘛，对吧，宝宝？就是我之前不是容貌焦虑嘛，我不是整容脸嘛，现在，然后嘎鼻子的时候，我是为了这边有个婚礼我想亲自跟进嘛，然后我还没拆线，这边有个机构，我朋友介绍过去的嘛，然后就把我拆爆血管了。当晚没有飞机去上海的话，基本上可能你们看不到我了吧，估计。然后这里是我一个厨房，整个好难放，全部能看到的都是自己做的。以前桌子的木板，然后我全部拆变成柜门。我给你看我这个杰作，晚上这里就有灯的话就。这里是你自己弄的吗？自己磨的。这一栋基本上就是小狗，就是谁要生宝宝或干嘛，就上面有个分娩的地方，刚刚好可以放他们的零食呀，又能吹空调这里。你们知道这里干嘛的吗？开一下。放婚纱的，刚到的新朋友在这里展示一段时间，再去门店。现在就变成全部是他们的，一格格，一人一个房间。给你看，这是我们自己用鸡蛋孵出来的。哎，这个鸡好像跟我们见的那种鸡不太一样。来一个给你看，呀！要用嘴巴吓一下它，好傻是不是？菊花头鸡，这种能吃的吗？可以啊，但是好贵呢。没有啦，其实我不舍得。看一下我房间，来，噔噔，哇，住在教堂里面吗？哇塞，这个光打下来，我地毯这里全部都是彩色的光。哇！这个彩波在上海那边叫那些设计师手绘的，然后它这里全部都是一个个主题的，什么和平主题、母婴主题。这个墙面都是做旧的吗？我用拖把刷的。你来刷的吗？对，其实基本上我都有一起弄的，草也是我自己种的，我特别喜欢动手，做的怎么样无所谓啊。感觉你应该是那种就拎个小包包，穿上高跟鞋，穿个小礼服。我以前是的，就是那种 hello， 对啊，就那种陈总你好啊，对啊，就那种好烦啊，总你的头啊总。这些全部都是你的发饰吗？就一点点吧，家那边还有好多，也不能失去打扮欲啊。虽然我在这里没人看我，不是你今天穿着一套睡衣，你跟我说你不能失去打扮欲，很舒服，因为这里是我的精神世界，一进来我就可以做自己。这些都是你平时会穿的吗？对，好漂亮啊这一套。我好喜欢这个，但是就有点像冷宫的妃子。这你平时偶尔会自己在这里？对，偶尔抬一下，因为我什么都会一点。你还拍，我后面就不会弹了。等一下，这个是画的，现场画的吗？对，它就是一个那个描绘美好的画面，天使的感觉。那2只蝴蝶就是我画的，他不让我破坏他的作品。我说好吧，那给我留点我的印记吧。以前的一些朋友就感觉我怎么混成这样，他们还是过着就你以前的那种生活是吗？对，其实很多人羡慕他们的生活，光鲜亮丽啊。我看回我以前，感觉是另一，我不认识他了，很拘束吧，收敛了自己可能几10年吧，然后突然把自己释放出来了，好开心在这里，每天都一回去我家蹭个饭呗。我家很近，就5分钟。你们一家人都住一起的吗？不是，是一人一栋，一人一套。什么话？一人一栋。哇，你换衣服了？不然我爸会骂我的，毒死我啊！走，上车去吃饭吧。太酷了，我要坐副驾。来，我们潮汕人就是特别喜欢兄弟姐妹住在一起的那种热闹的感觉。这两边老5跟老7，然后这里都是菜地，好干净啊，收拾的。就是老4的。他们都是种菜多，这苦瓜
什么辣手啊、ham 酒啊、扣鬼啊、高张塔啊、培啊，夯巴浪都有。我们的全家福，哇！你看，这是我们每年都一个姿势，看到没？哇，然后人员不断加吗？对，加到那里那么多都放不进了。看我妈的宝物。不同天价。爸之前偷我妈2个瑜伽给我买了个包。Hello， 叔叔，来，过来蹭饭。好吧。蹭饭。我们刚刚跟这3位聊，是不是这个岁数还没结婚，有点反骨？其实什么都优秀，就是这一点最不理想。坐，好，最不听话。你口渴吗？妈妈是青梅竹马，从10几岁结婚快41年了。现在还是跟热恋一样的，我都服了。我跟他们去旅游哈，我在后面，他们完全忘了我的存在的。签的时候，啊，真的，你看那个树，那椰子树什么什么，哇，啊，真的。哦，突然感觉自己很多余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是多余，怎么不去找不多余的呢？是啊。世界上什么最宝贵？老婆最值钱。古董的只不过就是钱嘛，钱是你就差不多是我的古董了。钱是买不回来的，你到时候你就知道错。我告诉你，现在可以玩，可以自己单身，快点抓紧时间去结婚，才能够得到幸福。我告诉你。